接上一个视频，今天我们来完整的画一只绿孔雀，你也可以画蓝孔雀。细节的画法请参考上一个视频，只是上色稍有区别。脖子的上色，一般我们是先上一层钛青蓝，然后再覆盖一层三青或三绿。身体部分，胸部先用赭石色简单擦一个椭圆形，后接腹羽、飞羽，墨色稍重。然后淡墨画出大致形状的外轮廓，注意比例大小。飞羽往后画鳞眼，每隔一段距离画一个，越往后越大越稀疏。画完鳞眼，画鳞眼周围的羽毛。然后用一根画2根羽竹，按顺序连接每个鳞眼。再在羽竹周围用丝毛符法画出羽毛。欢迎给我的视频点赞，大家一起交流学习。有什么建议也欢迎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外边缘画边羽及刀羽，然后鳞眼内圈上三青色，外圈上朱标色，色彩可以鲜亮点。腹羽及飞羽也可以涂上朱标色，但是颜色稍淡，然后避开鳞眼位置，其他地方均用淡赭石色平涂一遍。腹羽及飞羽处可适当来点三青色，鳞眼用稍重的绿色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，碰下你发财的手，长按点赞3秒，给我的视频来一个强烈推荐。我们一起学习中国画，弘扬中国传统文化。边羽及刀羽处还可以加点蓝色，但是不要太突兀。待颜色稍干时，再覆盖一层绿色。最后在腹部位置勾画一只脚，上赭石色。单一只孔雀怪怪的，我们丰富一下，在孔雀脚下加块巨石，石头简单勾勒，简单抻插，适当加些小草，加株灵芝，带点仙气，不要太精细，毕竟主体是孔雀，
这样一幅关于孔雀的小画就算完成了。这节我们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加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。